文同哥，这个在啊直播平台啊，有一个新的节目要出现了，叫做《女神情报局》。那女神是谁呢？哎呀，女神就是张爱雅小姐。那这个节目里面呢，会有很多八卦，女人的心事。希望有空的时候，在礼拜三跟礼拜五的时候准时收看啊直播平台《女神情报局》。谢谢。祝福张爱雅在二直播平台《女神情报局》一炮响亮，登峰造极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K 主持人，在这边特别要祝福爱雅，她的这个《女神情报局》呢，能够在二直播平台呢，让网红界都震撼，那也成为网红界当中万的收看节目。爱雅加油！哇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华，那在这里我祝福爱雅的新节目快乐。是最好的节目，希望呢他能够获得好的成绩，加油，哎呀，我们都爱你哦。